当我还在更新延平区的节目时，就有好多建阳的朋友留言或是私信我一些关于建阳的个人理解。我将这些问题搜集了一下，专门用一集的时间来给喜欢我节目的朋友答疑解惑。如果有异议的话，也可以在评论区与大家一起探讨，以便叫更多的朋友来发现这座城市，喜欢这座城市。这些问题中争议最大的是，建阳才是福建建字的来源。我觉得这样的理解是很片面的。建字起源于建安二字，因为古代的福州与建州为闽地的两大强郡，所以自唐代福建经略使的设置之后，这两个字也渐渐地融合在了一起。之所以我说片面，是因为持有这种想法的网友并没有错。自建安郡成立以来，建平县从来都没有被划出建安郡的版图之外，用建阳来做建州的代表也不无道理。那关键是看跟谁说了，跟建州版图外的朋友说没有错，但千万要记得不要跟建瓯人讲。若论古代史中城市位阶的话，建瓯可比建阳要高得多。最为直观的方法就是比较城池的规模。我上一集中讲到，建瓯老城的规模至今都没有逾越过明代城墙的范围之外，南门至北门的最长连线已超过了两公里，而被重阳溪和麻阳溪包夹之下的建阳城墙南北长度还不足500米，两者根本就不是一个量级的城市。那我就先追随着建阳老人的回忆，随大家一起去认识一下这个已被埋没在历史烟尘中的建阳古城。如果你去过建阳的话，一定会发现这座城市非常的奇特。由于山川与河流的阻隔，这里的城区形成了多个风格不同的区块。抛开高楼林立的新开发城区不谈，单看建阳的四处老城区，足以叫你分不清哪里才是真正的中心。建阳古城的选址非常的具有代表性，它满足了古人对于依山傍水理解的一切要求。要想在周围没有高山和河流的前提下建上一座城池是没有灵魂的，即使是在平原地区也要尽可能的运用到远方的山，这便是古人规划城市的魅力之一。这样的山并不是随便选址，而是以处于城池正北和西北朝向最佳。很多古城都是把城墙的一段建在了山顶，以便敌军进犯的时候能够提前发现，并以制高点的优势来射击敌军。建阳的古城共有东西南北四座城门，其中北门与西门的连接处横跨于潭山之上，站在山顶可以眼观六路，耳听八方，古城内各个角落发生的事情尽收眼底。城区东南的边缘，重阳溪和麻阳溪将城池环抱，真是好山好水好风景。至于另外的三片老城，都是处于县方之外的郊区了。水南片区是与建阳古城联系最为紧密的郊区，县方南门的正对面有一座朝天桥，今水南大桥。出了城门步行过桥就可以到达水南了。水南在建阳人的印象中是公路的交通枢纽，自古以来都是连接着城市南北的重要通道，建阳最早的长途汽车站就设在这里。除了交通优势以外，水南还有两处知名的城市地标，大樟树和建阳多宝塔。建阳于汉建安十年公元205年置县，距今1816年，而大樟树的年龄截止2021年已有1369岁了，初步推算出它萌芽的年代为唐高宗永徽三年。千年以来，樟树一直都在对岸默默地注视着建阳古城的发展，难怪建阳人在树下摆着食品，把它当神明一样去供奉。由于大樟太过粗壮，就连路旁的人行步道都为它向外凸起，以免与过往的车辆发生刮蹭。如今的大樟树已经成了建阳城无人不知的地理标志，除了古城的步行街以外，就属它的附近人气最旺了。在水南的最南端，建阳入城口的鲤鱼山上有一座始建于明万历30年1602年的多宝塔。由于该塔隐藏于山林之中，平时往来的路人很少注意到它，也成功使其免受战乱或是人为的破坏。可命中自有的劫数是怎么躲都规避不了呢？清康熙23年1684年，一场由雷电引发的野火将塔中的木质结构全部烧毁，之后百年来的雷雨风蚀叫它的墙体变得脆弱不堪，终于2010年的那一场连续多日的暴雨叫多宝塔的一侧出现了塌方。现在我们看到的宝塔
是在那场塌方之后进行彻底加固修缮的模样。山底的花坛和沿山的石板台阶也是在同一时间进行改造的。要知道，每一座古城都有这样的一座风水塔，塔的存亡与城市的兴衰有着令我们摸不透的联系。远的暂且不说，就拿南平市来回的迁址来看，1988年建阳地区更名为南平地区，驻地由建阳县迁至南平县，这座塔也是在这一年岌岌可危，不得不展开了一次修葺。不完美的修葺也注定了22年之后的再次倾塌。之后发生了什么大家都知道，也恕我不再多讲了，这种不科学的事就当个玩笑听听也罢。说完了水南片区，另一大老城区必然是这里的桐油片区。桐油与建阳古城的北门只有一江之隔，作为涧溪干流的重阳溪可谓是异常的宽阔，要是放在古代，能搭建出一条像水东大桥一样长的桥梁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幸而河中偏古城的位置有一片舟渚，人们从桥上来到了舟渚就可以乘渡船过去了。随着桥梁工艺的进步，水东大桥连接了两岸，中央的小岛也就失去了它存在的价值，桐油街道也随之驶入了发展的快车道。眼前看到的这片城区的发展就得益于这座桥，就连道路也是以桥头环岛为中心进行铺设的。在环岛的尽头就是桐油老城的中心金茂广场，广场上方的假山上有一处三龙戏珠的城市景观雕塑颇为显眼。就我个人理解，这三条龙应该代表着重阳溪与麻阳溪这两条河流汇聚的场景，而中间的那颗珠子就是传说中的那片很深的潭。建阳建县初始的古称大潭就是源自于这里，所以你也可以称建阳城为潭城。最后一处水东片区也没啥存在感，我也便没有前往去看了。最后视角再次回到现在的建阳古城，古城的中轴线就是这里的中山路，如今路的中间段已经封闭成了一条步行街，两侧的商铺林立，不愧是目前建阳区最有人气的地方。不过狭小的老城根本禁锢不住这个地级市政府驻地未来的疯狂扩张，这条位于城市中央的步行街也会渐渐地失去它昔日的荣光，将会朝着正在开发的几片新区迁移。目前看来，西区生态城的中心建发悦城步行街已正式投入使用，北部武夷新区、南平市政府驻地的周边万达广场也已进驻，有带动着闽北县市共同进步任务的南平市正一步一个脚印踏实地走着，一座庞大的都市圈正在崛起。好了，建阳区的上期节目就到这里了，下期节目我将带大家去建阳人气最旺的考亭书院和正在开发的几大新区看一看，一定不要忘了收看接下来的节目哦。